凯迪拉克 CT5 前挡有个小的安全隐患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就是我们空调的一个前挡储物的一个出风口，大家能看到吗？这两个出风口还是很大的，一点防护都没有，万一掉进什么异物还是很麻烦的。我们来测试一下，把这根数据线给它塞进去，你看还是很轻松就塞进去了。模拟一下异物啊，在里面叮铃咣啷的，对不对？烦不烦？而且的话，这口子还是比较深的，你看往里面去塞啊，能塞这么长，对吧？再把它拽出来啊。万一掉进一些小零食，那更麻烦了，那个后期没法清理，只能去拆仪表台，太麻烦了啊！建议大家安排一对前挡出风口保护罩，原厂尺寸1:1开模的，这边是装好，这边是没装的区别很明显。它是一个网状设计，可以隔绝异物。然后的话呢，你看背后是这种3M的无痕背胶，直接撕开背胶，对准我们前挡出风口的位置，对着往上一放，就可以粘贴牢固了啊！严丝合缝的，而且不影响我们前挡储物风量大小。我现在只是开了一个3档，好吧？有了这个出风口保护罩之后，再也不用担心异物会掉进去了，人手必备的一个小配件啊。